去啊，你来了啊，来了。我也没有啥好东西，这点心你收下吧。你看，还叫你花钱，收下吧。好。老嫂子，你来了，还认识我不认识了？认识，认识，咱老姊妹俩还谈了两句杠了吧？我早都忘光了。老嫂子，想闺女了吧？来看看她。哎，你看，这不说话了，快坐呀。你看是谁？坐啊，走走。大娘，路上累了吧？